大家好，拆了回家，火焰中国行。现在我们在海南临高吃这儿年的特产烤乳猪，然后还有这个珍珠，这个也是一个朋友给我们推荐的。说的这个临高的烤乳猪的话，他们是早晨五点过就要开始吃到十一点钟，这个就是他们的早饭。其实我觉得，真的说实话，我们江油人哈，早晨吃非常的重口味。人家那儿清早八晨的早饭是烤乳猪，这个说实话也是重口味。我来尝一下，我们这儿连喊了一斤烤乳猪，尝一下，皮子很脆，而且滴点儿不腻。烤乳猪来说的话，就是我们四川也有，凉山州啊那也有烤乳猪，但我们那边烤乳猪它没烤那么干。它的烤乳猪烤得很干，干香干香的。这个价格呢是180一斤，然后有这个真的这个猪呢是160一斤。刚才也是我们在楼上，就是老板娘在底下砍猪的时候给他交流，他们老公在楼上杀猪，因为他们早上四点过开始烤，他把这会儿杀了以后呢要准备要烤，就中午点了，但是我们肯定没时间给他烤了。刚刚交流过程，他们是临高的本地猪，大概可能就是30斤左右。现在的一头小猪要卖1700，真的太吓人了。所以说，也就是说，现在一头一斤这个烤乳猪的话，价格是180。其实我觉得哈，这个东西来品尝哈还可以，长期吃肯定还是有点遭不住这个价格。你们吃噻，这个是他们本地的青菜。你要吃这个，哎，还有点酸味，解油腻。他配了碗那个红豆汤，当地特色。啊，这配碗干饭，我觉得有了这种早餐真的还是比较豪横的一种哈，豪横的早餐，早晨就吃烤乳猪。有点感觉巴适呗，来两块，来块大的。加这个汁水，头上皮子很脆，也很香。我想的话，如果是现烤出来还是热的话，肯定更好吃。一会儿又说我们要去海南那个最早那个盐场啊，那边那个盐焗鸡，我是一直心心念念。前年我们一家人，包括火柴豆花妹妹，我们也逛了一下，去吃一回。今天我还要去吃盐焗鸡，巴适呗，海南烤乳猪。